此知道珍惜我的香港，因此懂去欣赏我的香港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郑欣宜啊。是我想跟香港人说的就是要加油咯。我很开心，就是我09年不是在06年的时候就决定了回来香港住。咁我而家真係正正式式当自己是一个香港人啦。同埋我发现呢，香港同我哋乐坛一样嘅，好团结嘅。即係我觉得呢一样嘢係好香港的。